真的，它的建设的这种规模呢，就比台湾小。嗯哼。我听过一个报道说，现在大陆啊，人均的这种铁路的里程啊，还不到一根香烟的长度。就说本身来讲呢，大陆的这个市场需求就比较大。另外呢，就是成本，大陆的这个土地呢是国有的，而且呢，我们知道大陆的人力成本呢是比较低的，所以呢，建设成本呢相对而言也是比较低的。另外呢，我们知道这个大陆的这个高铁呀，不光是大陆在修建高铁，而且呢，大陆还学习了很多这种先进的高铁技术，它在这一方面呢，也可以对大陆的经济呢起到一个带动作用，对大陆的这种重装备制造业呢，也可以起到一个带动作用，所以说呢，其实大陆这种建高铁呢是，可以说有一举多得吧。可是台湾呢，本身来讲，它的这种其他的这种交通工具呢就比较发达，自然呢对于那种高铁的需求呢就没有大陆的这么强烈，所以呢可能大陆的这或许未来这种大陆高铁的这种命运跟台湾的高铁的命运可能会从一个相，我觉得会从一个相反走向一个相反的命运。好的，非常谢谢四川的段先生发表您深入的看法。下一位是湖北的张先生，张先生您好。湖北的张先生，你还在我们线上吗？听到的话请说。好的，欢迎再给我们打回来啊。下一位是山东的李先生，李先生您好。山东的李先生还在吗？好的，那我想先就刚才四川段先生问题先请教在台北的张学孔张教授，他特别提到了这个带动产业的问题。其实我们知道在中国建高铁是一个很长的一个产业链哦，可以拉动一整个产业。所以刚才稍早前，其实霍云翔博士也特别提到了，美国在经济危机的时候哦，中国在经济危机的时候也特别用这个高铁来拉动了它的其他产业。这可能比减税啊，或是扩大内需等等其他治标的方法还要更理想。您认为四川的段先生他提出这样的观察正确吗，张教授？我想段先生提的非常非常正确，就像我前面所讲的，中国的高铁三个意义，第三个大意义就是产业。那美国奥巴马所提的$80亿在31个州新建13条铁路，其实我自己看到大概只有三个走廊可以实现啊。第一个就是就是 Los Angeles 到 San Francisco， 第二个就是 Texas Triangle， 第三个就是东北啊，如果把它 upgrade 或者是从加州到 Las Vegas。可是我都担心它的运量不够，那中国没有运量不够的问题，中国怕运量太多啊，怕人民负担不起。但是一旦那么多人使用，它的平均价格就下降，再加上我们在乎的可靠度的问题，因为我们不见得说你要走多长多远多少时间，大家在乎是可靠度，还有刚刚主持人所讲的 last mile， 最后一里的服务。如果这几点能够做得好的话，就像段先生所讲的，这样一个市场的带动会把全世界最好的高速铁路包括磁悬浮的技术都拉到中国去。是，好的，谢谢张教授。也是同样就这个部分请教在华盛顿的霍云翔霍博士，在我们在美国感受更强烈哦，现在这个就业的失业率很高，然后奥巴马总统也是希望透过这一次的这个高速铁路新建的计划能够提高一些就业率哦。除此之外，绿色节能环保也是未来不可挡的一个趋势了，就这个部分跟我们多谈一些好吗？是的，在回答您的问题之前，我要讲一些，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这么多人关心这交通的问题，关心这高铁的问题，但是现在当然这个目前的情况来讲，可能对大家还没有办法说是每个人都很满意这个高铁营运的情况，但是我们必须要回顾一下，这个在中国在台湾以前都是这样，就是说你出行的时候，很多尤其逢年过节像春运的时候，都是一票难求，这个价钱不讲，就是说这个你根本就买不到票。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关于时间的问题，以前我们在讲说是在台湾讲说是车子这个火车晚了，我们讲说是慢分，大陆以前讲说是这个晚点，印度人家讲说是晚天，就是说你人都已经到了车站了，不管你是站在那边等，坐在那边等，躺在那边，你都在那边等那个车子。所以说今天这个情况来讲是比以前要好的很多。当然我们还要这个精益求精，希望把这个事情做得更好。这个高铁这一部分这个样子来讲。事实上呢，我在回答这个你刚才这个问题，就是说这个
我们怎么去把这个高铁做到，就是说让大家能够满意。这个事实上要每一个人都能够说是通这个完全这个能够靠高铁来做每天进出，这是不太可能的。所以说这要看看这整个大环境，而且这个国家的投资策略跟这个整个经济策略，就是说钱花在，因为在任何情况之下，这个你做投资的话都有你要去算一下这个我们讲成在你施工之前要做可行性研究，在工程完了以后要做这个你的评估的报告。大陆是因为这个市场很大，将来有这个潜力很大，这个每一个这个每一段路线将来都会有很多的这个发展的机会，所以说我们想说是这要看每一段的这个路程，这个路线是不是能够经营的成功，要看完全看个别的情况来讲。好的，谢谢霍博士。节目上的最后的两分钟，我想要利用这两分钟，很好奇我自己有个问题请教两位来宾啊，就是是不是真的两岸的高铁能够进行一个合作，未来形成这个北京到福建到台湾这个京福台这样的一个高速铁路网，透过这个海底隧道把两岸的任督二脉打通，这个交流的一个管道把它打通连接起来，那这是不是可行呢？在可预见多久的未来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方案的实行呢？我想先请这最在台北的张学恭教授利用最后的一分钟很快的跟我们做个结论好吗？张教授。是的，我想这一条高速铁路刚刚你谈的这个打通任督二脉确实在工程上可行，唯一要解决就是政治问题。好，那总结来讲，我觉得高速铁路一定要建，它是节能减碳的利器，它同时也带动整个华人圈，就是华人圈从北京一直到新加坡，华人圈带动时间跟空间革命的利器。好的，谢谢张教授。那最后的40秒留给霍博士。是，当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这个中共中央国务院报告，这个说是有计划要建有这个可行性研究要建这个高速铁路的这个隧道到台湾，我个人来讲非常惊讶，我觉得说是这个是从各方面来看都不太可能，但是呢，事实上有人提出这种可行性研究的话，就已经非常非常惊人。那正如这个张教授讲说，今天技术上可能都这个问题不是大，政治上可能是一个原因。但是这个又我们再讲一个，就是说今天台湾至少台湾还有已经有高铁了，香港到现在为止还没有高铁，所以说这个对台湾来讲，这是在台湾人应该值得庆幸。好的，谢谢霍云翔博士。不过由于时间的关系呢，今天的海峡论坛就为您进行到这里，再次感谢国际华人交通运输协会的主席霍云翔博士，还有台湾公共运输发展学会的理事长、台湾台大土木教首部系的教授张学恭张博士，当然了还有听众观众朋友们您的参与。提醒您，来宾和听众观众发表他们的个人观点，不代表美国之音。另外，今天来不及参与我们讨论的听众观众朋友，如果您对两岸关系或本节目有任何的看法，也欢迎您寄送电子邮件给我们，下面是您登录美国之音网站及发送电邮的具体方式。美国之音中文部网址 www.voachinese.com， 美国之音中文部电邮 chinese@voanews.com